这高雄县的纳玛下乡民生村有一位怀孕8个月的谢太太，在撤离下山之后，日前她顺利的生下了一个女儿，女儿提早了2个星期出生，体重只有2070公克，目前还在医院观察。那么谢太太她一家人也被移往了仁美营区安置，第一次在营区里面坐月子，谢太太很努力适应环境，也期待能够早日和她的宝贝女儿团聚。谢太太喝着麻油鸡汤，丈夫守候在一旁。第一次在营区里坐月子，谢太太不太适应。他把那个小孩子接过来的时候，也不方便吧？会不会觉得说营区里面啊，都几乎是当兵的在住啊？那突然住进来，会不会觉得说有点怪怪的？谢太太是纳玛下乡民生村的受灾户，风灾时怀着8个月的身孕受困灾区，直到直升机出动撤离，顺利脱困后，谢太太顺利生下一名女儿。小孩子生出来，那心里会不会感觉很高兴的？谢先生拿出手机中女儿的照片，皮肤白嫩可爱的模样，让他很骄傲。名字是已经取了，然后掉后是那个有外号，外号是不是？谢莫拉，你在这里真的？谢莫拉，他为什么会这样叫他？就是大家都在讲，还没生的时候，然后发生的时候有没有？大家都在这样讲，主人这样都这样讲。因为女儿提早2周出生，体重只有2070公克，目前还在医院里观察。被安置在营区里的谢太太一家人努力的适应营区生活，也期待与宝贝女儿团聚的一天。中天新闻梁家文、王月芳高雄。